座只要说出口承诺，就会尽力做到。你自己是这样的人吗？是，所以我很不常给别人承诺。那人家说摩羯座不论做事还是看人都很注重细节，你刚开始认识一个人的时候会先观察哪些点？观察这个人的气，这个人的表情，这个人的心。有人说摩羯座在讨论这事的时候不喜欢讲废话，你自己会被朋友说工作船上变了一个人吗？会，所以我平常虽然话不多，但我废的话很多，废的想法也很多。那你可以帮我用三个词形容。善、玩、爱。那你的口头禅是什么？跌倒就再爬起来，然后绝对不要放弃。水哦，很硬，很硬。最喜欢的一部电影是什么？魔法公主跟东京衰落。最想做又不敢做的。坐太空船飞到太空，俯瞰整个地球。最难改造的坏习惯。晚睡。最想拥有的超能力。瞬间移动。最想玩魔法上菜的灵感。如何捕捉你生命中的灵感？